云林北港朝天宫乌面山马展开10天的南渡巡礼，今仔是9代南母，这嘛是乌面山马伫1916年让109档，佮再来到府城，有真侪民众拢去拜拜求平安。因落了车高声闹猜猜来看老街伫车路的民众嘛徛几排，拢是为着来看云林北港朝天宫乌面山马的风采。这回庙方罗南因高声路对11月15起价绕境展开南渡巡礼连续10天，对嘉义关因台南山线南巡20进入市区，上千的民众来到老街瞻向妈祖祈求平安。保庇啊，就平安啦。 规全家平安，啊，就报一个自己好药，啊，就全家平安安尼尔啦，咱袂要顾啥。刚好今天放假，就来带阿妈来，我就欢喜的啊。因为看到妈祖就欢喜，就感动的。因为这个旧历捌登过，后来北港朝天宫甲台南大天后宫两边圣徒拼世界历史连结吹回来，这回大规模巡礼。 主要是乌面山马性格担任主巡，对1916年后让109档头改乐府城嘛见证历史性的一刻，嘛对旧城区延伸到整个大台南17个行政区，活化古都乡路伫现代意义。从来不出门的，就在北港而已。但是早期严格都有记载在清朝是在因为山马的来府城，所以我们把历史。 恢复了风华再现。北港马非常慈悲除了行到旧乡路了后，嘛会行到拄即个天然灾害较严重的即个区域啦来互咱的即个灾民来互因感觉讲心灵上得到安慰安尼庙方因路嘛发香火袋啊，另外嘛有侪人伫庙埕等妈祖乱叫要到位的时，但要软脚骹。北港朝天宫罗南，毋那是宗教圣事，更加是文化传承的重要象征。 朝天宫董事长讲，今年南部受到经济风雨的损害，因希望透过南巡，毋望透过妈祖的保庇，祈求国泰平安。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